今天呢，想跟大家来聊一聊，你是从什么时候觉得自己不再年轻了？首先呢，我是一名90后，96年的。最近呢，网络上流行出来的一些新梗啊，或者是流行语啊，我就听不懂。首先呢，就有一个 SKR， 应该叫 SCAR 啊，我都不知道是从哪里流行出来的。还有一个就是盘它，什么万物皆可盘，我都不知道是什么意思呢？这个是，如果呢大家知道这个是什么意思啊，请发弹幕或者是评论呢。来告诉我，我的朋友圈呢，也从之前的发微商、秀恩爱、学员不挂科，变成了现在的发微商、公司团建，还有结婚带娃，或者是伴郎伴娘之类的。支付宝账单呢，也从之前的一年几千块钱，到了今年的几万块钱。甚至呢，我还买起了保健品，知道吗？保健品，我买过马卡片，还有那个蛋白粉。最可笑的是，最近呢，我买了一个鹤壁灵芝孢子粉，就差保温杯里泡枸杞了。就现在，我去接我弟弟放学，他班级里的小朋友见到我，跟我打招呼都会跟我说“叔叔好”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就这么老了。还有几次我在门口等我弟弟放学，有的家长就会问：“哎，你家孩子上几年级了？”之前呢，我在学校每天就想着谈恋爱、玩游戏。现在呢，虽然还挺迷茫的，不知道干什么，但是呢，我现在只想赚钱，多赚一点钱。有时候呢，也感觉到自己特别的空虚、寂寞，又特别的就一个人特别的无聊。短信呢，除了能收到取快递的提货码，就是10086给我发的消息了。对了，我现在已经不用 QQ 了，我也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不用的。其实我自己还是觉得 QQ 比较好用，为什么就用上微信了呢？其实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朋友圈呢也是设置成了3天可见，但是呢，我几乎是好几天都不看一次朋友圈。看朋友圈呢，也就是看一看呢，跟我关系还不错的那几个同学朋友啊，看他们在发了什么，给他们点点赞。但是呢，已经很少去维系感情跟关系了。聊天呢，也只不过是发发表情包，然后呢借钱还钱。现在呀，自己翻我自己手机里面的联系人呢，有很多我都忘记了是谁，都不知道当时为什么有了他的联系方式，或者说有的号码你可能这辈子都不会再拨一次。可能我真的已经习惯了自己一个人吃饭，一个人逛街，一个人看电影，一个人去医院。真的没有骗你们，因为我在大学的时候嘛，我很高，1.91米，我的同学们都不愿意跟我走在一起。跟我走在一起呢，小姑娘都瞅我不瞅他们，就他们就很尴尬，他们都不愿意跟我一起走。所以呢，我就已经习惯了自己独来独往，其实自己一个人也挺好的。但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自己就变成了这个样子，不是很讨别人喜欢。就算做 UP 主也是一样，自己呢将近一年的时间拍了230多个视频了，但是呢还是不知道自己最擅长拍哪一类的视频。就连出门在外去找路啊，都得用 GPS， 不用的话我就会感觉没有安全感。如果你呢有幸啊看到这里呢，也希望你呢能给我一些建议。就是你喜欢看我拍什么类型的视频，你可以呢私信我，或者是评论呢弹幕啊都可以，让我呢能知道大部分的观众嘛是喜欢我拍什么类型的视频。我本身就没有钱，没有女朋友，什么都没有。如果连最后那些喜欢看我视频的观众都不看我的视频了，我真的不知道活在这个世上还有什么意义。说实话，我现在做的所有的一切，我的所有的生活上的一切，都跟做视频有关。我干的所有的事情，我感觉我现在早上起来第一件事，打开 B 站看看评论，看看自己的视频，就每天现在都是这个样子。我现在其实是怎么说呢，我现在我所有的精神支柱都在 B 站上。如果再说是我做视频以后再没人看的话，我真的很伤心很难过。真的，这个视频呢也算是送给所有的跟我一样迷茫困惑，马上面临毕业或者是已经毕业了的